这几天有很多老粉在点击我这个地板革，说你花了280买了个地板革不要了吗？我要，只不过是这几天没时间来弄，今天呢有时间了，把它卷起来。还幸好这个管我没扔，当时我还打算埋了它呢。先一点点挪着，然后再卷地板革吧。确实太糙了，铺上之后你看，草的底下太多水了。只能一点点的挪着卷了。2个人卷可以，1个人卷不好卷。铺上之后太糙了，都淌水了。我感觉我一个人实在是卷不起来，把它折起来吧。折起来有时间回去顺便晒晒底下，全是水。这也是我不愿意租这个房子的第2个原因吧，太潮了。我就算不铺这个，它也潮，因为它地面矮，一下雨都阴这个地方。地板革买起来的，谁也雨晴的奶奶，随便搁这铺，你看它能铺这么糙？我用也不错，这个是。不开的嘛？来，我拿这不开，你让它一拉就拉出去了似的。你把它也开。他们说拉。哦，它长得那个黑了嘛，不糙。昨天着急接孩子，这个桌子也没弄利索，然后我今天得把这个贴上它，把那个板上上。这个是个啥？我一直也没看明白，这是个干啥的？
难道这个是放被子的吗？是放这个放被子的吧？我现在出去买个灯泡，然后买个插座，带好拉网线的锁子，让它来拉宽带。买了一个灯泡，一个插座，它那个灯泡不行，开不了了，屋里那个。